嘛，如果他说只会倒跑，地上破皮了。对啊，我刚刚破皮了。这地上麦是汤的，对，这个不要再动就好了。嗯，不要再动的话，上面的其实会下去。赶快到车上去。地上破皮了。对啊，我刚刚破皮了。这地上麦是汤的，对，这个不要再动就好了。嗯，不要再动的话，上面的其实会下去。赶快到车上去。同胞，进去了，我要登第2名的，我要登第2名的。来啊！我现在人在这边了。